是刘家和，那我在社大授课已经有4年了。啊，在这边最主要是教一些退休或是说一些想学木工、了解木工的一些基本概念的一些尝试。那从简单的，有可能从一些乡村家具的学习，慢慢或是说有更深的要进入到所谓的卡榫家具，或是属于艺术创作、欧美彩结合的家具。其实这方面我都有，而且在本身工作室，我个人工作室里面也有这一些展品。那有时也会不定时的，有可能在一些展场会有展出那对木工有兴趣的同仁可以欢迎加入我们社大的行列。想要学的可以参加我们社大的木工坊。